二百米接力决赛第一组，第二线 WACD 队，第三线 LIKSAM，第四線 HVAAB 隊，第五線 HVAAA 隊，第七線 SMSA 隊。成績公布，又是男子四百米決賽成績，第三名周孝賢 LKKC 五十秒一零，第二名李展廷 TCAA 五十秒正，第一名梁景雄 WAC 四十九秒六四。請以上得獎運動員嚟到頒獎台前領獎。